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接到一个粉丝在一个遥远的地方寄过来5块盘啊，这盘是服务器的，这是这个FC 接口的硬盘，全是服务器的，哇、哦，特别脏啊。然后它是瑞典五吊盘，两块吊盘，两块吊盘以后肯定是数据已经看不到了，它呢可能是更换过程中。不知道还是什么原因导致损坏。那在这儿，董哥给大家提个醒啊，服务器都是热插拔的硬盘。我们发现有一块硬盘掉线以后，直接拿一块新的硬盘直接换下去就行了，千万不要关机。因为一关机，瑞的信息就会丢失了，在 ROM 里，在这个我们内存里边的。一丢失以后，你再换一块硬盘，它也失效了。所以说，有可能瑞的信息就丢失。所以这种情况有可能是一块盘坏了，导致两块盘。都报错，也有可能是两块盘损坏。目前来说是应该肯定是两块盘有损坏，为什么呢？如果5块盘里面坏一块盘是不影响任何数据的啊，因为它这个也没有做热位，我们只能今天待会儿给它清洗一下，然后开始检测，应该是这个瑞的信息丢了，还有不知道是两块盘损坏还是一块盘损坏，基本上判定是两块盘损坏，因为啥呢？一般情况，瑞德五，我们换一块盘是不受任何影响的啊。好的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再见，拜拜。